大家好。北方的宝妈们要特别注意了，一到秋冬干燥天孩子咳嗽发烧就扎堆来了。每到放儿科做检查的时候就犯难了，到底是拍 DR 好呢，还是做 CT 好呢？作为3甲妇幼影像科主任，今天给大家拍个板，那就优先选择胸部 DR， 因为大部分孩子咳嗽发烧，它其实就是一个普通的呼吸道感染或者是肺炎。DR 完全能够看清楚这肺部的情况，有没有炎症啊，有没有胸腔的积液啊，能够精准的满足医生的诊断需求。而且呢，DR 呢辐射剂量低，检查速度快，大部分不需要镇静。前期咱们也说了，胸部 DR 它相当于吃几根香蕉，或者是你做一次短途的飞机旅行，对孩子基本上没有什么伤害。那什么时候才需要做 CT 呢？只有DR觉得这个病灶比较复杂，或者是在这个在治疗过程中疾病反反复复不容易好，或者是个别孩子怀疑有气道的异物，那我们根据需要我们才会咱们进一步的做胸部 CT 的检查。而胸部 CT 检查也并不是说所有的孩子都需要做镇静，只有那些年龄偏小或者是特别不配合的孩子，他躁动，因为 CT 对于运动的这个还是比较敏感的，运动模糊对于 CT 的诊断影响非常的大，所以咱们只有这样的孩子才会用镇静剂。镇静剂在使用的时候，医生也会非常注意控制剂量，不会因为镇静剂对孩子造成额外的伤害。划重点，孩子生病别盲目选贵的清楚的，要先做DR检查，这样既经济又实惠，避免不必要的辐射和额外的折腾。最后请大家评论区留下您孩子的症状和年龄，我会根据这个具体的情况给您分析应该选择哪种检查。科学检查才是对孩子最好的保护。好，今天到这儿，下期见。